都说玩了一个蛋仔派对等于玩了几百种游戏，今天我是真信了。哦，没错，像素鸟应该听过吧，十年前就火了，几乎人手必备的小游戏，我竟然在蛋仔里也发现了。哎呦我去，没错，就是这个像素鸟地图，通关率还不到2%。进入游戏后，我们只需要跳上台阶，来到最顶部，这里可以选择单双人，然后开始游戏就可以玩了。现在就是操控按钮，控制屏幕上的像素鸟，避开管道即可。然而就是这么简单的游戏，却不到2%的通关率。谁都不知道游戏里的镜头藏着什么，不过问题不大，因为我来了呀。退后，我要开始装逼。我们只需要小心翼翼的，认认真真的，勤勤恳恳的，不懈努力的，他就能成功通关。我信你个鬼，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一起来看看成功的画面。怎么还没到镜头啊？OK 啊，也是成功到终点了。接下来到后面就成功通关，当然还有其他游戏图也可以试试，比如这个超级马里奥，真的是高度还原，甚至连下水管都可以。我的天哪！还有这个泡泡糖，你们感兴趣的也可以试试看。拜拜。